我不愿意。霍言，要是碰见这样的人，可千万别错过了。我不是已经找到了吗，严总？我很清楚自己是个什么样的人，爱上我的人会很累。 每天都得做好天塌的准备。你又不是我的天，我也不是小孩子了，我有能力解决自己的事儿。再说了，就算有天塌的事儿，为什么不能我帮你顶着呀？我不想再拖累一个无辜的人。无辜的人，是个局外人呗。是我自己自作多情吗？ 是你自作多情。你有没有问过我的想法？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愿意陪你承担。我自己已经想得很清楚了，我不愿意。霍言。 这世界很酷。